又来贵阳了，姐妹们，这次我是带着我的清单的。这个月初的时候，我专门来了贵阳，没有拍视频，就是为了搜集对比这些好吃的必吃的美食。有些同类型的店，我甚至对比了2、3家，反正这次全部都是我的宝藏。我们就按照这个清单一一打卡。这条视频是我的第1站，它不是一家店，是一个地方叫八哥岩。因为我想着大家出来玩时间比较宝贵，在这个地方几步路之内，你就能够吃到好多种贵阳的特色的好吃的美食。第1家本地人都不一定找得到，是一个遵义的米皮米粉，在这个巷子里面就这家。现在贵阳很少能找到手工做现做的米皮了。我要一个肉末粉，一个细粉，还有一个米皮。这是遵义特色辣鸡米皮，先来第1口。来这里吃饭的都是附近上班或者住在这附近的居民。我吃过好多家贵阳的米皮，就是他们家这个口感算是我吃过比较好吃的。你来到这里一看到都是附近的居民吃，就是它这个味道稳了，而且这里还没有人发现，不用排队。它的口感软软糯糯的，跟我们云南那个卷粉很像，所以我吃起来既陌生又熟悉。点碗入墨粉哈，这个应该是很多贵阳人的早餐吧，但是一般贵阳人吃的是酸粉，我觉得外地朋友应该很少接受这道酸粉呢。哇，粉更软糯。它的调料都很简单，但是就是能做出这种普通却让人印象深刻的味道。第2家就在这个马路对面，肠旺面，这是过个马路，贵阳10大肠旺面，一个肠旺面，一个辣鸡肠旺粉加猪肘，来喽来喽，这个就是肠旺面，这个是我点的辣鸡肠旺粉，粉是我喜欢的，贵阳特色的鸭蛋面。它的味道不输我们之前拍过的任何一家肠旺面。它这个面偏硬，然后又有一点脆，我还是更喜欢粉。接下来是我最喜欢的粉，还加了一个猪蹄，它有一点点带虎皮哎，他们家这个，哇，这个猪蹄它烂入味，是想打包带走的程度。那肥肠都是炖的很趴那种，肥肠爱好者的福音。我应该吃2碗粉的，粉太好吃啦！我个人更推荐吃粉，要不是还要拍下一家，我一定会再来1碗的。里面料好多，这个地方真的很适合人多时间少，来这里一人点1样，全部都能吃得到，又节约时间。第3家你就往前面走，有一个贵阳特色的清水烫，就是这点。清水烫里的龙骨猪蹄、猪皮、五花肉是一定要吃的。调料全部都是自己打的，自助的。来一点这个汤汤，好喜欢我在每个店的这种调料的创作。先来一个大猪蹄指，哇，大臀骨。先上手了。这是我点的龙骨，这种烫菜主要就是吃蘸水，配上贵州秘制的那个辣椒，超级香。又加了一点辣，这个蘸水直接拿来拌米饭都很香。哇，我觉得这条街要饿2天再来吧。这个丸子外面是脆的，他们家其实是有很多蔬菜的，只是我就只点了这个瓜。我觉得它的味道是那种很家常的好吃，但是很有贵阳的特色。天，这蘸水真的太下饭了！天哪，贵州的朋友，你们平时都吃这么好的吗？哇，这真的是我上次来发现的宝藏啊！这条街晚上还有烤鸡，就白天跟晚上又是不一样的感觉。你们自己来发掘，自己来挖这里的宝，那我觉得几乎是不踩雷的。好，姐妹们，正在贵阳玩的，准备来贵阳玩的，收藏我的清单。我们下一家店再见，拜拜。